来个大号的大龙虾，龙虾尾必须是吸出来的。哎，你拿哪一个？边上那个小的，都没人给你点小红心，你就吃个小的吧。这个，这太小的嘛。如果这个视频小红心超过1000，下个视频就给你吃大。真的？真的。咱家铁子需要我说话吗？对吧？咱家铁子肯定会给我1000个小红心的。铁子就给我1000个小红心嘛，下个视频我揍他。这点戏出门。1000个小红心，谁的？揍他！快手，看见每一种生活。